好，继续带你来看到的是哈，这个国策顾问还有资政这么一件事情，现在持续的在讨论了。原因是因为呢，这里面的名单也看到这个熟悉的身影，这是于天，前立委于天呢，现在担任国策顾问。他的讲法是这样啦，一共老实讲啦，好，我赖总统是真清流的人啦。他说呢，这个人很清廉，做事情很公正啊，做不好的哈，那些不知道在搞什么，搞东搞西的，皮绷紧一点点啊，是什么？是因为赖清德要再出手了吗？不知道。可是这次的名单确实，你左看右看，上看下看，总是觉得这个名单怪怪的，哪里不太对？来听郑丽文的分析。因为国策顾问呢，本来就有很多是政治酬庸啊，你拿来给自己的舅舅，这像话吗？这真的有点不妥。你怎么可以拿国家重大公器，然后来孝敬自己的舅舅呢？那很显然的，赖清德没有要听这些什么资政国策顾问的话嘛。那你跟你舅舅咨询什么呢？他有事情会问他舅舅吗？他就是一个非常刚愎自用，他不需要顾问啦，简单讲就是这样啦。好，而且呢，现在也爆出了这么样多人，将近百人的名单里面有人有问题。好，这个是黄阳明他所提出的，他点名两个，一个叫陈朝龙，说疑似以前呢曾经涉入贿选而被判刑入狱；另一位呢则是前立委庄和子，他说呢他应该已经是放弃中华民国国籍了。那如果这样子的话，是不是总统府这边应该要先了解一下？要先好好的调查。好，另一个部分呢，则是郭正亮的讲法。他说：“哈，这个名单一共跟阿扁也同款呐，叫什么？有恩报恩，有仇报仇。所以现在有十位啊，真惊！他点名了两个人，一个是苏贞昌，一个是柯文哲。联合报讲得很直白，说这个名单真的就这四个字，叫做‘哎呦喂’啊！看到说‘哎呦喂’啊，怎么会是这个名单？因为里面呢，还有包括了先前涉入 Me Too 风波的严志发。”本来辞了，现在又再回来啊！也有这一位康盈寿，人称志明。好，这个呢是卖药电台啊，在台南这一边浮沉之声非常有名的一位主持人。可是过往呢，也是曾经有涉及一些卖药的争议等等等。他就想问，到底为什么把这些人都放进去？那你置卫福部于何地呢？你置这一些民进党的党工于何地呢？因为 MeToo 案到目前为止，我们也没有看到后续到底有什么样的一些进展啊。好，今天的时间是已经八月，好，八月四号，再过两天有人要 Happy Birthday， 但是不知道他开不开心。柯文哲呢，现在就开始在问了，下个星期生日的时候会不会收到大礼？因为郭正亮直接告诉他，你必须要好好的思考一下，民众党有没有在做预备的危机处理？讲的当然就是金华城案。金华城案呢，现在在台北市议会这边，他们组了一个专案调查报告。好，本来说在台风天的时候，这一位前副市长叫彭振声，他要去出席，结果因为台风的关系，延到八月20号，民进党这里的一位议员叫简淑培，他说呢，他跟彭振声这边有联系。好，因为彭振声一直认为自己在帮忙背黑锅，同时他也说了，柯文哲什么案都没有问啊，就问金华城这个案子，所以他就说他要自己来出席这个调查会议，澄清金华城案的争议。那如果是这样的话，会不会在这当中会指涉到柯文哲有哪一些法律上面的问题？如果真的连你自己的副市长都套出来这么说的话，会不会又把你送到火线上？这件事情柯文哲爱注意，因为网络上面大家开始在讨论说，哇，要不要先来唱歌给你听，因为怕你听不到，会在生日当天像郑文灿那样发生大事，阿贝出事了。好，原因是因为呢，那个时候郑文灿就是在自己生日当天，结果发现了他涉贪案，甚至呢开始一连串的法律追踪啊，后来呢直接进到了看守所里面收押。那目前呢也看到了他的子弟兵张兆良，他是因为涉嫌官说的关系，所以呢也被收押。甚至呢现在还看到了桃园一样是这位前议员，说是因系的，因为社会案件呢说一审被判了2年，大家就在问，是不是真的有开始像赖清德讲的那样整肃？他不是特别强调吗？要扫黑，要肃贪，已经这样被搬了吗？那柯文哲真的有做好准备，证明自己的清白，证明自己没问题了吗？柯文哲呢这几天在提了蓝白合，但是呢他讲的是两党 DNA 差太多了，所以呢感觉
没有机会。陈其迈则直接讲了，说基本上啦，你要是如果说蓝白要在高雄市这边布局的话，他认为啦，给民众党吃豆腐大可不必。他讲的当然是喊给国民党听的，因为现在呢有一个说法是柯P要不要去选高雄。2026如果他去选高雄的话，有人说哎很好啊，说不定你会像韩国瑜那样子直接再起，而且越挫越勇，对不对？但是蔡正元认为不对嘛，你不能只看韩国瑜啊，韩国瑜是有选上啊，万一你没选上呢，伤害会不会更大？甚至你得票数不好看的话，苏嘎高卡拍垮，你会不会两年后根本就更难聊了 key？ 因为现在在高雄很明确的立委叫做八仙过海，那以往在选市长的时候呢，基本上这边才盖出价，现在在高雄他们也有自己的人跳出来要选，林黛桦喊很久了，最新出来是谁？是说呢，麦麦的同学许智杰，还有麦麦最敬重的邱毅莹，以及赖热龙也有喊声，甚至这一位台风天不在，因为发现八个人只有他不在，结果呢，黄杰一直以来也没说要选，但是网络上面大家都一直在说黄杰优先，还说黄杰是正宗麦系子弟兵，其他不纯，感觉呢，他就叫做隐藏版的市长人选。到底应该怎么样来看这一局？回过头请教一下兵哥了，原因是因为呢，于天现在出来讲话了，先前他其实曾经在赖清德面前喊话啦，说要知道说他其实很认真啊，现在他也说赖清德很棒，因为呢，他是一个很清廉、很公正的人。因为赖清德这次有给他国策顾问，所以他就开始又说他好话。那我觉得这个于天大哥当然有于天大哥的看法，可是你要说他很清流、很公正，你光看这个名单，你到底要怎么说他清流公正啊？里头一大堆臭鱼烂虾全部都进去了。我讲实在话，我很不客气，就这样讲啊，连自己的亲戚98岁老先生。老实讲，不管他够不够这个资格，你到底安排他进来干什么？他能够提供你什么意见？他都已经98岁了，你放过他好不好？我就觉得很奇怪，到底在搞这个东西，到底在干嘛？然后乱搞一些人，像这个庄和子，他2012年就放弃中华民国国籍了。我刚去查了办法，国策顾问是不可以非中华民国国籍的，是不能担任的。所以这个名单没有问题吗？那个阳明说的这个陈朝龙。老实讲，我不确定是不是那个陈朝龙，因为不知道是不是同一个人。对，因为同名的人很多啦，所以我搞不太清楚是不是他。如果是他的话，这个人因为贿选被判刑，然后你还找他来，这会不会太奇怪？这是彰显什么价值？现在总统府执政这个名单告诉我们说，卖药的好，对，他是卖药，我那个被缓起诉，他的缓起诉是花了120万换来的，他不是没罪，那这样的人就是因为他是赖清德的长期支持者，他跟他交情很深，所以这样你就可以当总统执政吗？是可以这样做的吗？然后严志发，他到现在，我说真的，没有人知道他这个性骚扰的案子的下场是什么，结果到底是什么，没人知道。你这样就又让他回锅了，那请问一下，这代表什么价值？这代表以后赖清德的价值就是，只要是我的亲朋好友，只要是支持我的，我高兴怎么样就怎么样。你有任何前科，你有什么乱七八糟的东西无所谓，赖清德在彰显这个价值啊，大家都看懂了嘛。那这样子以后还得了？你要把国家带往一个寡廉鲜耻的方向走吗？这是赖清德所想要的吗？我真的不懂。那当然，赖清德对付他的政敌是不会手软，所以柯文哲接下来是会官司产生，我认为会，只是说他。只是慢慢来，可能不会特别选在生日那一天啊，我觉得没有这么巧了，应该是不至于的。因为快到了，所以大家在网络上刷得很凶啊。那这样以后每一个政治人物过生日都很害怕，很低调，逃到国外去，是这样吗？所以我觉得应该不至于啦。那至于说柯文哲提蓝白合这个 DNA 差太多，我觉得他那个只是在回应近平那前两天爆料的这个东西啦。嗯哼，我觉得他也不是说这时候要去吃什么豆腐。那可是问题来了，柯文哲真的会去选高雄吗？选台南吗？我根本认为不可能，我根本认为不太可能。第一个，民众党在当地的根基就很薄弱嘛。说真的，除非是国民党愿意，他要先蓝白合，国民党愿意支持他，他才有一战的可能。不然的话，他哪有这个资格去一战？那再来，请问一下，你们都没有站在柯文哲的立场去想吗？他选了台南、高雄，不管选的结果是如何，请问一下，他要怎么选总统？对啊，他怎么选总统？选上选不上都有问题。对，所以对一个想选总统的柯文哲来说，他干嘛去做这个事情？毫无意义嘛。
你说他培育民众党的人去选还有可能，他自己选我真的是想不出来他为什么要去选这个东西，不管输赢对他来讲都是不利啊。嗯，那至于说民进党现在高雄市长人选，我只能说人人有机会，个个没把握，反而最不可能的我觉得就是黄捷，跟他这次有没有去参战一点关系都没有，而是他才刚加入民进党多久啊，而且他才刚当上第一任新的立委，然后立刻跑去选高雄市长，这个怎么看都不太对头吧，这不太可能会发生这种事情吧。那现在剩下这四个人的问题最重要的原因就是因为他们每一个都有一定的知名度，在当地也有一定的实力，可是呢都不够全面性啊。那这些没哪一个出来，其他的这几个派系会不会支持他，恐怕就是大问题，所以这才是民党现在陷入两难的问题。是，请教一下思刚哥怎么看了。我觉得赖清德基本上这两个多月来就变把国家变赖家了，国家的这些名气啊，这些资政啊，国策顾问等等，就变你赖家的嘛。你像这些这么多的这个资政里面，大家现在印象最深刻是谁？你舅舅啊。本来过去啊，不管是在马时代或者是蔡时代，有一些资政国策顾问有一些亮点，或者说不是自己党的派的人物，然后呢，这个拉出来对吧？代表说我们尊敬这些长辈。尊敬是这些过去有资历、有这个丰富资历或学识的人，但是赖清德完全舍弃这一段，连戏都懒得演，直接不演了，把自己的这个家人直接搬到资政上去。但是你如果是蔡英文时代，我觉得还勉勉强强说得过去。那如果是你自己当总统，把自己的舅舅当作资政，我觉得确实是不好啊，确实是不太好，让人联想到你是不是很多事情都任用自己啊？嗯，你看我们回想到几年前，2018年的时候，马英九刚上来的时候。什么？他姐姐有没有之前在这个国际的药厂工作？哎，就辞职，只是因为他姐姐之前在台北市政府，他们公司跟这个联谊有做过生意，然后更何况他的姐夫等等一干人等，然后跟马英九扯上经济关系的，通通退休，啊，或者这个一官半职的，通通都不可能存在。但是你看这七八年这样下来，整个的风气都变了，嗯，用人为亲，哦，只有自己的人能够说得上话，只相信自己的人。那我觉得这种政治风其实会变成说啊，那如果这一波我没有拿到的时候，我下一波是准备开始做对抗，这种内耗内斗的这种以导火线就会在这个圈子里面展开。所以我觉得赖清德自己思考一下，不要把自己的圈子陷得那么窄。好像于天之前对赖清德还蛮有毛抱怨的，没一部分区都没有捞到，但是给他国策顾马上就见风转舵啊，于天没安内了，没安内了。好，所以我然后再来。你看柯文哲，你说最近他刚好党庆，很多的报道说柯文哲，然后很多的一些小话啦，或 under table 的话跑出来说，哎呀，柯文哲很后悔啊，如果去年呢跟蓝白合的话，搞不好现在讨论是哪个部长是派谁啊？啊好，不是在那边然后追到处蹭声量啊，但是后悔有什么用呢？当时这么多的舆论，不管是你自己的内部的人，或是国民党，或希望国家看到政党轮替往前进的人，都讲过很多话，你都听不进去啊。或者你在外面答应了之后，回到家里面，回到党里面的时候，一个晚上就翻脸啦、啊，又翻过去啦、啊。那现在每天就执着那让几趴，让6%，就陆委会有一个民调，不是民众党现在支持率升6%。好，那如果去年那个6%不要去提的话，民众党会不会变成一个共同执政党的这个部分？那你柯文哲今天的思考跟你今天的政治的分量跟声量就不一样了嘛？嗯，所以我觉得。你说是民进党当然不希望蓝白合作，但是柯文哲再仔细想一想，为了自己政党的茁壮，为了自己政治理想能够实现，你是不是思考一下未来的政坛路你要怎么走？是，请教一下侯志哥怎么看？我觉得以前资政跟国策顾问这种是名气，后来一变丑用，那赖清德现在的状况就等而下之嘛。哦，那当然他舅舅童勇在那个蔡英文时代就是国策顾问，是。到他这边就再升一次，我就不懂你在升什么，因为资政基本上都是院长级啊，你看看他名单，好、嗯、林权，好、哦、然后邱毅人，好、嗯哦、然后谢长廷、张博雅、朱，那蔡苏贞昌基本上都是院长级，你突然摆一个庆安宫主委，好、哦、这个真的能看吗？你真的去看，因为国策顾问名单这次他名单已经很泛滥，所以有些我们不认得，包括。波基已经查不出来那个人是谁。你理论上来讲，总府公布每一个人要告诉他说他是为什么被我选上，这一次没有嘛。嗯，所以其实国策顾问里面我已经很多认不得了。那但是资政的基本上大多数还比较好查，因为里面很多一看就是，要不然就是民进党大佬，要不然就院长级，像邱毅人这些之类的。那你突然把一个童勇，
我实在觉得那个真的不好看了、啊。就是说你到底是什么心态？你已经不是，就是你真的变成随便给，你知道？以前那还会愁用，你知道重用的时候你很难去解释它是愁用啊，黑林刀尾吗？而且我讲一句话，同勇唯一大家看到的查到资历就是庆安宫主委啊，你查顾问你要问他什么蒙叔吗？啊，帮你问上面吗？不然你他可以让你知证什么？我真的看不懂。其实不止他这个，还有啊，那边还有一个也是国政顾问升上来的，是一贯道的啦。好，就是说我不知道他这个名单在做什么。那柯文哲的东西是说，我觉得他一定会，就是他的案子一定会查。嗯，好，就是说不会，但什么人都查了，那我帮联合鬼。问题是，我觉得他减掉现在的状况，他并不会是有一个旧案，像那郑文灿一样，突然之间我什么东西都有。所以你说他要八月六号就要怎么样怎么样，我觉得有困难。可问题是，你的案子这么多，一定不会放。而且他的状况也是跟那个不管是那个高虹案也好，或者说郑文灿也好，就是说郑文灿原本的风评就有问题，高虹案的事情吵这么久，所以只要一出来之后，很快就会炸。对，可是柯文哲的状况没有那么糟。哦，所以他需要一段时间去燃烧，减掉一直办，哦，一直办，一直有风声出来，一直有风声出来，然后到时候再去处理。从政治利益上来讲，现在去办他也不符合他政治利益嘛。嗯、我当然等到你选举的时候，你民众党出事的时候，我再来做这件事情。所以我觉得他一定会有，但是不会是现在。那民党高雄市的状况，我觉得都不用看人啦、啊。好、哦，最后就是陈其迈跟赖清德的角力啦，谁来决定这个市长啊？那才是真的、啊，就两个一定都不会想放啊。那就最后说、嗯、哪一边强才是决定结果，人都无所谓、啊。哦，变成说是哪一股势力的关系了，不是那个个别的候选人关系了。那如果是这样的话，哎、欸，高雄人可能也想问一下啊，唔对啊，我们算不起算选贤与能啊？你讲跟人无关系，那我们要怎么样理解呢？我们先进广告。住得安全，活得平安。一人一点力，爱就大无限。